吉尼粉丝说：“哎，真倒霉，修好没用多久又坏了。我们看纸条上描述，放洗衣机里洗了。我记得上次好像也是同样的问题。我们用工具沿边缘缝隙把遥控器外壳拆开，看这次进水腐蚀严重吗？哟，情况不是很妙。取出遥控主板，再观察主板正面，哟，情况更不是很妙。正面的中控芯片看起来还好。我们先用专业清洗液对主板进行一个深度清理，把上面的腐蚀电池全部清理干净，再用热吹风机吹干主板上的清洗液。接着我们给遥控供电测一下遥控器，看能不能捡个漏。摁一下遥控器按键，观察电力表，带电流0.90，遥控器严重跑电。摁遥控器触发电流也不正常。以现在的检测情况来判断，应该是遥控器供电这一块出现问题了。正面的中控芯片有防水处理，一般不会出现问题。固定好主板后，我们用腕表对遥控器供电这一块进行测量，尤其是供电管理芯片，看它有没有损坏。经过反复测量，确定这个腐蚀严重的供电管理芯片已经损坏了，还有其他几个配件也损坏了。我们给损坏的配件涂上点8元中化剂，把损坏的配件取下来。将这个正方形的供电管理芯片一共有4个配件损坏了，这次要是进水损坏的程度要比上次损坏的严重的多。更换好配件之后，我们再次给遥控供电测一下遥控器，看能不能一次性修好遥控器。我们摁一下遥控器按键，观察电力表，带电流0.01，遥控器不跑电了。摁遥控器触发电流也恢复正常了。下一步我们再把主板上的微油团废物清理干净，主板正面的2个开关也更换成全新的。接着把主板安装到外壳里面，遥控器电池我们给粉丝更换一个新的2032电池，再把遥控器外壳安装好，用力压紧。引擎开门钥匙也安装好。最后我们再用设备检测遍遥控器，频率检测正常，2个键都正常有信号发射。1号芯片我们也识别下看能否正常识别到，没有问题，芯片识别正常。